小兔说电影，只为精品好电影。大家好，我是安小兔。今天给大家带来的电影是台湾金马奖最佳剧情片《阳光普照》。电影开端于一个雨夜，两个青年身披雨衣，手拿砍刀，他们气势汹汹地进入了一家餐馆。青年之一的菜头二话不说，进到大厅，径直把名字叫做黑伦的人的手给砍了下来。紧接着，两人立马被警察逮捕了。法庭上，事件的起因一点一点逐渐清晰了起来。原来是因为男主剑河被黑伦欺负，他想让好朋友菜头帮自己出头，结果却酿成了一场悲剧。在审判中，剑河把所有的罪名都推到了菜头身上，唯独偷车这件事儿，剑河承认了。法官看在剑河是未成年，而且不是他动手的份上，便让剑河父亲来到法庭上听听他的意见，考虑给他一次改过自新的机会。父亲名叫老文，是一名驾校的教练，他一辈子碌碌无为，把驾校的口号作为自己教育儿子的家训。老文在法庭上说，希望法官可以把阿和送进去好好管教，关到老，关到死。最后，剑河被判进教管所三年。显然，这个不学无术、整天惹是生非的小儿子阿和，早已经被父亲抛弃了。镜头一转，老文来到学校看望大儿子阿豪，他品学兼优，为人善良，一心想要考入医学院，不过高考失利后一直在复读。他几乎承载了父亲所有的爱和希望，每当别人问起老文，他也只承认只有一个儿子，并且明年就要考入医学院了，言语中充满了自豪与期待。刚来到教管所的阿和总是被狱友欺负，不过由于一直在社会上混，因此他内心秉持着一条信念，只有比别人强大才不会被欺负。于是晚上，他趁大胖子熟睡时把对方给打了一顿，算是以牙还牙。不过教管所也不会放任这种恶性斗殴，将两人都管教了一番，还告诉阿和，这样不听话总惹是生非，只会在这里待得更久。于是阿和便趁着妈妈来探监，让妈妈帮自己买了很多吃的送进来。面对胖子在课堂上的找茬，阿和也默默地忍受了下来，甚至主动把妈妈给他的美食分享了出来，想要求和。不过对方并不领情，又到了睡觉的时候，两人都害怕对方动手，于是便对面而坐，在黑暗中互相盯着对方，谁也不敢示弱。结果因为防止犯困的胖子念乘法口诀卡壳了，阿和用他能够理解的方法帮助他记住了口诀，两人也就握手言和，成为了好朋友。阿和进了监狱，但烂摊子却留给了家里。法院判动手的菜头赔偿给黑伦家150万，菜头无父无母，家里只有一个相依为命的奶奶，自然是没有钱赔偿。于是黑伦父亲来骚扰老文，老文本就不承认这个不成器的儿子，这笔账自然更不会承担。黑伦爸没辙，只能每天来到老文的驾校撒野，一会儿挤进老文的驾车，一会儿又拉来吸粪车，弄得训练场满是臭粪，闹得老文十分头疼。最后练车场老板出面调和，老文出于道义也想尽快息事宁人，于是妥协拿了20万出来。回到家里，一个女人带着一个看起来并未成年的小姑娘找上了老文家门，她自称是女孩小玉的小姨，说小玉怀了陈建和的孩子。小玉今年15岁，父母在10年前的车祸中去世了，姨妈把她拉扯长大，她今天就是要来看看陈建和这个凶手到底是个怎样的人。阿和的妈妈听到这件事之后，决定把小玉留下来，并承诺以后也会照顾她把孩子生下来。妈妈收留小玉后，便带着她在身边一起工作，让小玉打打下手。一天，阿豪回到家之后，发现妈妈在阳台上抽闷烟。原来爸爸一直都反对小玉的事情，连产检也不想陪着去，这让妈妈很生气。听闻这些，一向体贴的阿豪就表示说自己可以带着小玉去产检，不过翘一节课而已。阿豪本身就是学霸，翘一堂课也没什么关系，于是妈妈便同意了。自从阿和进去之后，小玉便再也没有见过他，阿豪便提议陪他一同去探监。但是到了教管所门口，两人才得知只有直系亲属才有权利探监，因此小玉依旧没办法见到阿和。没办法，只能阿豪一个人进去探望。
阿和听到阿豪说小玉怀孕了，两三个月后就要生了，他非常生气，妈妈都来探监过10000次了，但对于小玉怀孕的事情却只字不提。他气愤家里人把他瞒在鼓里，一个是父亲心目中的完美儿子，一个是父亲嫌弃的儿子，两人相对无话。最后他们争吵一番后，阿豪带着小玉离开了。没人知道兄弟俩的这次对话，但阿和的话似乎刺进了阿豪的心里。阿豪在大家的眼中是一个好孩子，长得好，学习好，性格好，很多人羡慕他，但从没有人问过他内心真正的想法。他在别人的心目中就是一个充满了阳光的人，没有人问他压力大不大，过得开不开心，好像他从来都不会有烦恼一般。晚上阿豪将自己的房间整理一新，洗漱一番之后，毫无征兆地爬上了阳台，往外面一跃而下，结束了自己看似向阳的生命。这样的剧情走向的确令人惊愕，不学无术的小儿子被关进少管所，寄托着所有人希望的大儿子也跳楼身亡，一个平凡的四口之家顷刻间分崩离析。葬礼上，很多亲朋好友前来悼念，阿和也来了。看着哥哥的遗像，他怎么也不会想到哥哥竟然走得这么突然，也许此刻内心十分懊悔，为何那次要和哥哥吵架，泪水也悄无声息地滑了出来。阿豪的逝去带走了老文的希望，他站在一旁默不作声，也一夜间白了头。葬礼结束，补习班的女同学小珍找到陈母，两人因为补习班而相识，他说自己最后一次见到阿豪是1周前，两人一起去了动物园。那天阿豪和往常一样好到让小珍觉得阿豪对所有人都那么好，好到甚至忘记了要对自己也好一点。阿豪问小珍，你知道这世上最公平的是什么吗？是太阳，因为他对所有的事物都能阳光普照。小珍那时候不能理解阿豪为什么要说这些，直到在他去世前一天给小珍发了一条短信，那条短信里倾诉了阿豪的郁闷和心事。原来阿豪早已抑郁很久，阿豪离开了之后，阿和一时无法控制住内心的悲痛，趁着送饭的下坡路，他越走越快，越走越快，最后大吼着在操场上疯了似的跑了起来。因为他无法理解一向积极阳光的哥哥为何将自己的阴暗面隐藏得如此之深，以至于没有人关心他到底累不累。自那以后，阿和幡然醒悟，他要改过自新，于是便努力地进行自我改造。因为表现良好，提前1年半出狱了，而等待他的是从未放弃过他的妻儿和母亲。出狱后，阿和打算好好生活，虽然由于自己的背景找工作到处碰壁，但还好终于找到了一份洗车行的工作，但始终还是没有找到和父亲和解的方式。因为阿和住在家里，老文也不想待在家里，于是便住在驾校里，尽量减少和阿文的碰面。一晚老文做梦，梦到了大儿子阿豪回来看自己，依旧是熟悉的身影和那轻松的表情，只是回家的路走到一半，阿豪便说不再陪着爸爸了，就是回来看看你。老文梦醒了，他顺着梦里的痕迹走在那条小路上，想要看看阿豪还在不在。走进一家便利店，却发现阿和在那里打工，父子俩都有些尴尬。老文买了一包烟就准备离开，这时阿和从后面叫住了爸爸，问他要不要喝饮料，父子俩这才有机会好好的交谈一番。老文也才渐渐地从大儿子的离去中抽离出来，发现这几年来二儿子已经有了很大的改变，慢慢的也将二儿子放在了心上，两人也算和解了，一家人渐渐地走出了阴影。眼看就要步入正轨时，当年入狱的菜头再次找到了阿和，打破了这个瓶颈。菜头对阿和出狱后没有去探望过他而耿耿于怀，菜头奶奶因为付不起赔偿费，居住的房子也被查封，人被赶到了养老院。他对没有出手相助的阿和一家怀恨在心，于是几次三番的来找茬捣乱，逼迫阿和做违法的事情。父亲知道了之后心急如焚，
想要帮助儿子，但是他一个驾校教练能做什么呢？于是他找到菜头，低声下气地请求菜头放过阿和，还将自己辛苦凑来的20万孝敬给了菜头。可是菜头虽然嘴上一口一个陈伯伯，但说的话句句都在羞辱老温。这晚菜头又来到洗车行找茬，还威胁阿和去帮他做肮脏的勾当，说这是最后一次，做完后所有事情一笔勾销。无奈之下，在菜头的威胁下，阿和开着老板的宾利车和菜头出发了，并在菜头的指示下去给黑帮送货拿钱。事情办完之后，天空下起了瓢泼大雨，但是阿和却怎么也找不到菜头。为了不把老板的车弄脏，阿和将自己的衣服脱了后才开车回到了店里。回去后又仔细地将车子清洗干净，这才想起拿回来的那一包东西，打开一看，竟然是满满一包的现金。因为菜头莫名其妙的消失，阿和又被一伙黑衣人掳上了车，他将一包现金如数奉还，这才得知菜头已经被人干掉好几周了，他再也不会来找自己麻烦了。摆脱了纠缠的阿和终于卸下了包袱，一身轻松地奔跑在回家的路上。此时老文和阿和妈一起来看望阿豪，顺便来到山顶走一走。在山顶上，阿和妈责怪老文从来都不关心阿和，也从来不承认有这个儿子。老文这才说出了心里话，以前别人问他有几个儿子，他总说一个，因为那时他只认阿豪。现在别人问他，他还说一个，因为现在真的只剩一个了。自从阿和回家之后，老温无意间在新闻上看到了一则枪击案，那个背影很像阿和，于是他便开始偷偷地跟着儿子，像个保姆一样，生怕阿和再惹是生非。终于有一天，他看到菜头进到了洗车行，没多久两人便开着一台宾利出来了。老温关了大灯，一直尾随在后，开了很久后看到儿子独自走进了一个小路，而菜头则站在车外。老温没有多想，只为给儿子解决麻烦，于是一脚油门下去就把菜头给撞死了。菜头本就混着黑社会，大家都以为是同道人把菜头干死的，再加上一场大雨把所有痕迹都冲刷了干净，没有人怀疑过老温。老温用自己认为正确的方式解决了小儿子的麻烦，这是一个看似冷酷无情，实则内心柔软的父亲，虽然他万般无奈，用错了方法。这样的真相无异于在阿和妈心里捅了一刀，他终于绷不住了，接连不断的灾难扑到原本圆满的家庭。最后，他绝望地说服自己，把这个秘密永远地烂在肚子里。而此时的远处，云雾缭绕，一片白色的鸟群飞过，好像是阿豪听完了爸爸的话便飞走了似的。在阿和家搬家的那天，阳光普照，阿和便叫上妈妈一起出去走走。在路上他撬了一辆自行车，尽管他说是借，但妈妈还是很惊讶，连他自己都不知道孩子是什么时候学会撬锁的。他似乎从来都没有真正的了解过自己的孩子，不论是阿和还是阿豪。电影的最后，妈妈坐在车尾，阿和载着她穿梭在一片林荫道里，就好像小时候妈妈载着阿和那样快乐又轻松。阳光普照用写实的方式，通过一个家庭的缩影，跟我们讨论了阳光与阴暗的话题。没有人的性格是绝对的，长得好、性格好、学习好的阿豪一向都是父母眼里的阳光，可是从来没有人问过他复读压力大不大，他心里到底痛不痛？24小时的阳光普照，是不是需要躲起来休息一阵子？以至于阿豪突然的轻生，都让父母在很长一段时间内无法理解原因。而弟弟阿和，一个看似充满了力气，堕落到连父亲都不想承认的少年，却还算幸运的，在浮浮沉沉中，终于等到自己的黑暗面翻了过去，在所有人的努力下，迎来了自己的新的未来。这部电影为我们拨开了中国家庭中一直存在的沟通问题，无论是父母之间还是与子女之间，沟通的缺乏
都会让人产生一种固有的成见和理所应当，让本该是港湾的家变成了一种负担。就连阳光普照的太阳在夜晚也会由月亮代替，更何况是人呢？与家人多一些沟通吧，让家这个词发挥出它本该拥有的力量。好了，我这就去跟我爸视频了，咱们下期再见。